大慈大悲观世音，普照人间常光明，救得众生离苦海，但愿世人常安宁。观音菩萨妙难酬，清净庄严累劫修，浩浩红莲安足下，弯弯秋月锁眉头，瓶中金露常片洒，手里杨枝不计秋。观音自在世间闻，慈航道化十方身，万法如化万法灵，但得杨柳枝上露，三十二应片尘刹，百千万劫化阎浮，千处祈求千处应，苦海常作渡人舟，洗涤尘劳愿济海，超胜菩提方便门，愿此持众圣功德，即蒙大事谁加庇，消除自他宿现业，增长我人性善根，永劫行传大事心，遍界常行大事事，尽未来制作饶益，普令有情无祸害。我今称众世归依，所愿从心息圆满，说自本心真言曰：本玛呢巴咩空，本玛呢巴咩空，本玛呢巴咩空。菩萨号为观世音，神通无碍难可量，遥山揭海震大地，悲悯众生同一体，记忆名号福不虚，是故常应称念彼。菩萨智慧心如海，方便善权无能测，其人专心念菩萨，即得离苦获安乐。若有欲求圣果报，又比常念观音故，其人专心念菩萨，舍离苦恼而无畏，将世其人甚可报，忆念观音便解脱，念彼观音获安忍，清明系念皆随遇。若人堕中无救护，心念观音登彼岸，至心念彼功德藏，应时灾难不危害。至心称念观音故，其人虽如便解脱，专至清明观世音，其人随亦得清净。若人经于大林中，称念观音免灾难，称念观音便免害，清明法念皆解脱，清明念力愿救护，其人释然无患苦。又比常念观音故，其人竟不能危害，此时心念及清明，菩萨于中思无畏。若能系念观音者，拥护其人消亦难。菩萨见之生慈悲，次第令其德充足。我今至诚念彼德，以是敬心而赞叹，愿正如来一切智，观音誓愿妙难思，复感应机不失时，救苦寻声慈给帖，现身说法月印慈，尘刹国中咸事济，娑婆界内更垂慈，心因同劫莫能赞，弃敏群盟普护持，无边善巧大方便，是现清净妙色身，远离有无诸分别，利益无量如虚空，遍尘刹国色现身，
又连娑婆世界人，不到众生皆成佛，莫惜沉声救苦心，以此福聚利含色，一切速证大菩提。观世音菩萨真言中。